Hello, ladies and 乡亲们，有没有觉得我今天这一身特别的运动？今天晚上我打算去跑步。俗话说得好，吃饱了才有力气跑步。跑步之前，我打算先去吃一顿。今天晚上我们打算去吃的就是这家镜头，跟 follow me。今天晚上我们打算去的就是这家我经常来吃的车仔面。都是车仔在街嗰度，好似一样咯。即系以前可以在街嗰度买小贩噶嘛。咱吃点啥都可以，想给大家来表演个报菜名。又又又又又，猪皮猪红猪大肠猪颈肉猪粉肠猪身肠荔枝猪腩肉 and 鱼皮饺贡丸墨鱼丸牛丸猪肚牛筋牛子筋牛百叶咖喱鱼蛋。又又又，这个字什么字我不认得。这里可以选两个配菜一个面，或者单选三款菜，或者三款菜一款面。那我就先来一个牛羹嘎多狗美颜呢裸吧猪颈肉。大家知道我最近有在跑步，就是很励志，不知道的话可以关注我，和我一起吧。吃猪颈肉补充蛋白质，大家就跑步可以跑得更快。来一个卤水汁大辣公仔面，要不要再多加一点？我很想加牛肚，应该是很不错的了。我怕我跑不动，就是你知道要吃的多才能跑得快。噔噔噔噔，我的面来了。这个面一共有三个汤汁，是牛腩、卤水和咖喱。我选的是卤水，一定要加这边的秘制辣椒酱，真的超级好吃。把面拌匀之后，先喝一口汤。嫩了，这个汤就是卤了那些料之后的精华，再加上这个辣酱，真的。先来嗦一口面，点公仔面的话一定要快点吃，不然时间太久的话它就会被泡软掉。我最最最喜欢就是他家这个萝卜，超级清甜，也吃起来没有任何的渣。这个萝卜就在汤汁里泡了一整天，吸收了各种精华。他家猪颈肉吃起来就是很厚一片 Q 弹。点评一下今天这个猪颈肉，有点寒，跟往日稍逊一些风姿。这个猪颈肉有失水准，给你平时的猪颈肉是有一点点甜味的，今天呢甜了，再来点小青菜，荤素搭配一下，才可以膳食营养均衡。明明在吃一碗泡面，却把它说的这么的丰盛，还营养健康。吃点猪肉怎么了？补充点蛋白质没有错吧？其实我现在心里有一点纠结，你说我吃这一碗面，我跑十圈都不够吧？吃饱了，我现在就很开心，因为我要去跑步了。哒哒哒哒哒，有帅哥，矜持一下。我现在很像千老师。跑步就是一件非常健康的事情，再加上我刚吃了一碗泡面。我要去消耗我的卡路里。啊，哒哒哒，跑起来，跑起来，跑起来！小吴妹妹来了，小吴妹妹，小吴妹妹好累，跑完了，累吗？一点都不累啊！不累吗？
了1000多米吧，没什么感觉，没什么感觉。体坛燃起的星星，是一点都不觉得累的。如果你喜欢，点击关注这个视频。男的找到女朋友，女的找到男朋友，无论男的女的都能找到好朋友。886。